现在来吃这个龙宫，这次买的龙宫非常大，非常漂亮。现在尝一下，这一颗好大，拿一颗桂圆来对比一下。啊，这个是龙眼，龙眼，龙宫龙眼，这是大的龙眼，这是大龙宫，颜色不是很一样。然后再把它打开看一下里面的区别，这样大家就不会混淆了。当你需要用指甲去剥这些皮的时候，你才知道原来指甲也是一种工具。这个是龙眼，说错了，这个是龙宫，龙宫，这个是龙眼，龙眼更透明一点，龙宫呢就是略微发白一点。先味道对比一下。龙宫的味道，如果没吃过的话，是需要适应一下的，就习惯一下。它有一点点特殊的味道，但是你习惯以后就会很喜欢。酸酸甜甜。龙眼，那种湿甜，天哪！这个味道一下子把那个龙宫的味道给盖住了。好，那我还是先来吃龙宫。它的名字很好听，吃了龙宫，龙王不会生气吧？龙宫是泰语的发音，然后中文的龙宫其实是音译。这么大的龙宫我还是第一次吃，因为很少有卖这么大的，被我碰到了。我在体会它的性格，我等一下跟大家分享哈，再感受一下。它是有一点孤傲的那种性格，很像以前的我，还有一点怀才不遇和扭捏的感觉，但真的很好吃。然后我刚才吃的这几个好像没有籽，我觉得我的描述还挺到位的。难道我在吃过去的我自己？好吃，要不要来一口？就说龙宫的话，给我的感觉很有少年气息，很有活力。啊，这颗好大！天哪！因为我不留指甲，所以我现在指甲的工具作用都不行，一点都没有，全被我自己用手指头掰掉了。这边有一个壶，泰国公主很喜欢吃这个龙宫。龙宫的营养价值也非常的丰富。总之呢，这些水果呀、蔬菜呀，营养价值没有不丰富的，吃就完了。饱意袭来。龙宫汤里面还有一种很欢喜、很欢乐、很喜悦的味道。还是蛮可爱的一种水果。肚子小心大，吃不动了。好，今天的视频就先到这里了。